鱼透怎么做好吃。准备食材：鱼透、蒜、姜、小米椒、葱、生抽、胡椒粉、老抽、盐、五香粉。一、鱼透清洗干净后放入锅中，隔水蒸熟。二、大蒜切末，生姜切末，小米椒切成小段，葱切成葱花备用。三、煮熟的鱼透放凉，再去皮，切成块状。四、起锅烧油，油热后放入切好的姜、蒜和干辣椒，炒出香味。五、倒入鱼透翻炒均匀后，加入老抽、生抽、胡椒粉、盐，继续翻炒均匀。出锅后撒上葱花，一份美味的红烧鱼透就做好了。